从来没有就是想到这些那么快就来了，就听到这消息也是突然反应不过来，就是来这边我只是想说领个奖，我之前就已经有说有可能会丢，可是我还是准备好准备丢的状况。那时候在Chinatown吃东西啊，然后突然被就是在坐电车回来的时候就说什么叫我赶快来球场的。台湾时间16号，巴莫斯持续在小熊队主场关注曾仁和。Tosa 才经历过人生第一场大联盟先发，现在回忆起被通知上大联盟的过程，还是觉得很不可思议。电话打我说，小联盟的那个头这样他打来，哎，辉你要怎么办？要接还是不接？这样接啊，怎么不接？接下来，然后他说叫我们，你在哪里？在饭店吗？我说没有。他说在哪？我说我们在地铁上这样。他说你们赶快回来饭店，然后等下有车子30分钟后会去接你们这样子。然后赶快能到球场越快越好，然后我说好，然后我说洪彦要去牛棚还是怎样？因为牛棚有，然后他说不知道，我们到时候赶快穿去这样，然后到时候来的时候就被叫去办公室，然后就讲这些话这样。曾仁和今年还获得小熊队年度小联盟最佳投手奖，对战红雀的赛前，球团特别在场上颁奖。我们还买西装来领奖嘞，我们花3万。欸、没有花1万多块去买，然后想说来了要颁奖这样子啊，然后就来了，到时候跟我讲说穿球裤颁奖，叫我们穿正就是然后球衣帽子这样去颁奖。曾仁和本季在小联盟2A 以及3A 合计拿下13胜4败，防御率2.54，加上15号大联盟初登板，绝对是他丰收的一年。